住在梦想的荒野，未来的一天我是否很伟大不一样，会不会失败，有没有掉下空流浪的人气，一个多小时了，被客户耽误了，先吃吧，不用等了。别忘了五点在日本料理店见大舅他们一家子。行吧行吧，那也忙吧，我知道了。如果电梯到地下三层都没有人进来，请你喝杯酒。我明天要去南极了。车分流，这样也保证了地面上安全、安静、无污染、无行车噪音。逮着了，我可不是跟踪你啊，我是这家售楼部的售楼经理，今天辞职来交接工作的。你去哪儿我送你。不用，在能打车的地方把我放下。这样可不好，总得陪我喝一杯。我六点有事儿。六点我送你。不过现在酒吧好像还没开门吧。总有开门的地方，还有五个小时。这样吧，你说一个数字，咱们顺街开过去，到哪家店咱就停。那就365吧。你确定要进去吗？去就去，我可是言而有信的人。
要什么？我要花。我选真心话。你有女朋友吗？分手了。他跟我一个最好的朋友在一起，所以我要离开这个地方。这么轻易就放弃了？都过去了，过去了，继续。生日几号？1月5号。你呢？3月26。那多问一个问题。那你有没有说不让问？没事就不错。喂，如果你在结婚那天碰见了今生最爱的人，你会怎么样？如果我遇到他，我一定会狠狠揍他一顿，然后质问他为什么这么晚才会出现。那你呢？我啊，我会跟他说，如果电梯到地下3层都没有人进来，能不能请你喝杯酒？花呀。叫什么名字？我这次选大冒险。你敢亲我？快就到。好像梦醒了。你一会儿干嘛？那个朋友一会儿过来拿车，答应送给他了，然后自己晃到明天。你快上去吧，你都迟到了。在这儿，我在这儿等一个人。你谁啊？等我。Thank you.
把车又要回来了？为了带你度蜜月啊。一会儿带你去个好地方。好想把这里记录下来啊。这什么啊？我是白羊座的，你呢？我不会画山羊座的符号。山羊座，白羊座的脚是弯的，山羊座的是直的。好了好了，别换了。哦，老公，冰箱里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我把你吵醒了，你再睡会儿吧。我去把车开过来，要不你再睡会儿。
当初你劝我要把他忘掉的时候，我以为自己可以拔得出来，没想到过了这么久，我还是回来了。你只是不甘心，你为他点燃了热情，就想把热情燃尽，然而对于他来说，只是想在最完美的那一刹那结束这一切。我只是搞不明白，他怎么可以那么轻易的就转身离去了。也许是他压抑自己的时间长了，想在非现实的情况下放纵的去爱，可是梦醒了终归是要回到现实的。对啊，他说过梦醒了，都不知道他有没有爱过。不是爱过你，是一直爱着，只是在回忆里。对于他来说，所有美好的东西都是值得用一生去珍藏的。我只是一段插曲。走吧，我带你去看看东西。有的地方等你，是心底的不承认的右边蚂蚁，右边蚂蚁。摩羯座的女人遇到白羊座的男人，那他们之间的相处可有的好戏看了。对摩羯座女人来讲，她的爱是持续的、缓慢的、认真的付出，但是对白羊座的男人来讲，她丝毫没有办法体会，她也不知道你为她做了什么。最重要的是，她还觉得你的关心是一种枷锁，好像很想要捆绑她，一直想要极力的挣脱。因此在这段恋情当中，摩羯座注定是受伤的一方。今夜又会把谁带走，人选要赤裸，像水浓的发愁，夜晚很属于我，常因你恩赐的情。